我在老家斗过厮杀，我去过县城，我就想看一眼上海长么子样。我就是害怕，我怕我死掉了，死掉了什么都没有。站开！我要回家！我要回家！一个人一个名，家里派位早就立好了。写个什么？李良心的话，丈夫徐国是为情死。哎呦我的天啊，活该死你妈妈。 The Japanese are approaching from the north. It's beginning. 红甲残军跑不过去了，刀子心软，愿意死。你们赶紧给停下来，把谁把谁的弟兄们，你们有你们，上海还在。我们中国还有希望。不收了，帮我出去，我们打不留名了，疯狂了。这些孩子个个都是爹娘生的。欲知吾妻哀见，主子张大承认，仍宜当军刃，为父报仇，为国尽忠为义，让我子孙后代再不受此屈辱。